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去广州著名的玉器批发市场华林国际玉器城，坐地铁八号线华林市站下。地铁站设计得简洁干净，电梯有五六层高，缓缓向上，配上头顶的灯带，现在走时光隧道。玉器城有五个馆，由 A 至 E， 稍等，我们从 A 开始逛。上来有个指示牌，每个馆都有一个出口，到 A 馆 ，E 出口最近。大家看一下 A 馆的全貌，下午的阳光太猛了，都曝光了。有些商铺门关着，不知道是不是撤店了，疫情下生意都不好啊。往前走就是上下九，上下九的荔湾广场大家都有听闻吧，现在也成了玉器批发城了，有机会再去逛逛。今天主要拍一下华林几个馆， A 馆不算大，我们来到 B 馆看看。外形结构和 A 馆一样，六层高，正门对着大马路十字路口。我们拍一下里面的档口，柜台陈列着货品，没什么人逛，不知道疫情原因还是高消费品本来就不多人逛。小小的档口装修都挺别致的，大哥边抽烟边打王者。在 B 馆旁边有个牌坊，华林市玉器街，我们环绕一下，让大家认清周边环境，刚好正对着地铁 D 出口，阳光好刺眼。这里属于街坊前段，左边是 B 馆商铺，右边就是街铺，可能是临街吧，比商铺里面人就多了。两边的门头装饰就有相差，街铺是砖瓦，商铺就是玻璃的。我们来到街铺中段，街道前方就是刚才的牌坊。这里的门头装修风格统一，整齐的绿色砖瓦一排过去，国风味十足。这家店铺门口还摆着年纪。我们过马路来到师馆，师馆门口有个大广场，一个大石头居中，写着中国珠宝玉器第一街。我们从这个门口进去逛，这是通道的档口，看到人来人往。我们拍一下里面的档口啊，人相对少些。这排档口对着街道，望过去还挺长的。我们近距离拍一下货品哦，做的都很精致。我原以为不可以拍别人货品的，有位档主阿姨说，你站那么远哪拍得清楚啊，站过来拍吧。当时我激动了，差点脱口而出，阿姨我不想奋斗了。还看到价格牌了吧，单价都不便宜啊，阿姨完全有能力让你不用再奋斗。这边的品类还是挺多的，而且雕工都不差。逛出来商铺外围，由这个角度可以看出通道有多长，师馆是五个馆最大的一个馆。在西馆旁边有一排居民楼，靠近西馆的街道，居民楼一楼都出租成档口了。大家看一下这边的单价，少了一个零，不懂行的还是要相信一分钱一分货吧。我们继续过马路来到 D 馆，环拍一下，看一下这馆有多大。往前走，我们在有白色衣服保安守着的那门进去。进来，几家档口售卖的品类都是一样的，
给大家来个近照。这电来做了加工，镶了金框。我对珠宝玉器不了解哦，这几家店的货品不是红彤彤，就是蓝湛湛的，还有金黄金黄的，这大线珠子看着就很值钱。往里面走，通道两侧的档口装修精致，货品也小件的。好了，我们赶紧来到医馆，不算大。手扶店的正对门口，档口都以批发蜜蜡、琥珀为主。我们前后拍一下。往里面逛逛，与西馆比哦，显得太冷清了，很多档口都空着，出租率并不高。好了，几个馆我们已逛完，进地铁站，坐电梯下去搭车，让大家感受时光隧道下去的感觉。视频结束，大家给个三连击，关注点赞收藏，谢谢。